考研终于结束了，今天下午考完大综合出来，终于结束了。虽然我知道我肯定是考不上，但是考的过程中也有很多的收获。至少在今年备考的过程中，我看了40多本作品，当然都是长篇小说。看的过程中，对于我个人而言，也有很大的一些感悟和一些收获吧。今天去考研，考场上有很多阳落的人。今年考研真的很不容易。第一次考政治，考场上30个人，有很多缺考。考英语的时候又缺考了很多，直到考最后一个综合，考场上缺考了13个人。而且我所在的那个考场上全都是阳性的。很多人在咳嗽着答完题，我旁边坐的那个女生趴在桌子上答完了题，我看到了她脸烧得通红。今年考研真的不容易，相对而言，我觉得英语1是最难的，阅读理解里边长难句太多了，就是我读3遍我都不知道它是什么意思，即便是知道那个单词的意思，但是我还是无法准确的将它翻译出来，可能是自己准备的不够充分吧。相比而言，政治有好几道选择题，我好像在哪里见过。材料题的话，题干里边的一些东西完全是可以应用，而且你只要准备充足的话，题干里的那些你完全可以写出来。当然，我考的是现当代文学，第一个考的是中国文学史。考中国文学史的时候，同样题不是特别难，就是我自己背的太少了。而且很多就是有一些模糊的记忆，好多个题我都是见过的。比如分析一下李清照南渡之后，他的诗歌发生了哪些变化，郭沫若《女神》这个作品里浪漫主义风格的一些特征分析，还有李商隐的诗歌分析等等。这些作品或多或少都有看过，但是记得不是特别牢。不管怎样，我都满满当当的写下了。至于结果什么样，现在已经不重要了。今年考研确实不容易，每一个能够在考场上坚持考完最后一门的学生都是很棒的。虽然我这样鼓励并不是在自我打气，但是我确实从内心觉得今年不易。如果你也在考研的话，对于你而言，你觉得今年考研过程中有哪些感受呢？其实根据网上的数据报道是470多万，但是实际上考研的人数肯定没有这么多。就拿我考试的考场来说吧，一个考场30人或者20个人，每个考场差不多有10个人缺考，在20多个人里边，真正用功的努力的去准备的可能又会少一些。所以说我个人觉得考研400多万，实际上你真正跟他们竞争的可能一半。希望每一个考研的朋友能够达成所愿吧。当然，即便也没考上，不要放弃学习，因为工作之后才是更加拼命、更加努力学习的时候。往往在学校的时候，你可能体会不到学习对你的重要性。拜拜。